大熊猫香香公主终于成为优雅的麝牛熊了。刚开始展出的时候，稍微有点动静，香香公主总是跑到山头躲在树后观察，甚至有时会被鸟叫声给惊到。一般国宝回国都是一个月后就能展出，而我们的香香公主却花了八个月时间适应。还好有奶妈的细心照顾，这才让香香公主逐渐适应，慢慢的就变成麝牛熊了，时不时给大家表演跳舞，就算玩水也能玩得特别开心。当游客越来越多，越来越热情的时候，他也会上前跟猫粉们打招呼，随时宠粉，还经常让日本游客哭得稀里哗啦。而且香香公主还会给猫粉们表演爬树，爬到一半还会停下来看向粉丝，仿佛在炫耀自己的爬树技巧，下来的时候就直接滑下来，就像坐滑滑梯一样。虽然香香公主目前是一只优雅的麝牛熊，但也改变不了她胆小的事实。看到三层的竹筒蛋糕还以为是什么危险物品，不停地用手去扒拉试探一下，时刻做好了逃跑的准备。发现竹筒蛋糕没有还手，就上去闻闻，确定了没有危险，然后就把竹筒蛋糕揍了一顿，然后逃跑。香香公主，你要不要这么搞笑？后来的香香表演欲望越来越强，看到这么多猫粉也不让他们白来，直接开始翻滚，谁知一不小心就掉沟里。不过香香也是熊界优雅的公主，她会端坐着把笋笋都吃完，然后慢条斯理的开始啃窝窝头，在丰容玩具里取食的时候也是优雅的拿出笋笋，不会破坏丰容玩具，吃完笋笋还会仔细检查笋皮，以防浪费粮食。在吃竹子的时候会先摆好造型让姨姨们先拍个照再吃，就连爬树也会先摆好造型让大家拍完照再爬。这样优雅的香香公主，你们爱了吗？